轮胎大厂上市公司建大轮胎彰化厂区产线员工紧盯机台，确保品质无虞。但美国对等关税大刀一挥，全球无一幸免。整个北美市场呢，占建大营业的这个比率呢，差不多要达40%。对等关税呢，在未来不会减缓的话，那么对建大的这个影响呢，可以这样说是不小的。建大董事长坦言，影响不小，因为除了在台湾生产的轮胎输往美国将被课征32%的关税之外，位在东南亚的厂区，像是越南更惨，关税更高达46%。现阶段呢，对于说工厂的这个产线要部分的停产呐，或者是员工呢，是不是有要把它这个遣散的计划？目前是完全还不到这个地步。建大轮胎强调，面对美国对等关税冲击，目前没有客户暂缓或取消订单，产线以及员工也无缩编规划。未来呢，并不排除到美国设置这个轮胎厂的可能性啊。我们现在是有这个轮圈厂，而且呢有非常好的这个装备线。镜头转到南投县，收纳柜大厂树德企业产品产线横跨4大领域，从工业到办公，甚至家居以及文具都有树德的产品。这次对等关税来袭，董事长坦言将是大风暴。我们的产业界真的会很辛苦，我们即将进入一场大的风暴，我们会再进入一波的可以预计就是全球的。经济的大萧条，虽是大风暴等级，但董事长吴怡瑞信心喊话，产品要做到独一无二。更直言要担心的是，与台湾产品出口竞争国的相对关税。那南韩这一次的25%，台湾是32%，这个就有7% 的部分，这个是我们需要去争取的。关税冲击，台湾轮胎大厂及收纳大厂谨慎以对，不敢大意，做好沙盘推演，面对经济大变局。民生新闻中部综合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